新闻先生，先来看到嘉义市的消息。国际妇女节前夕，嘉义市政府办理 Women Power 有你加一嘉义市妇女政策发表会，自学习力、经济力、社会力、风暴力和性别力五大面向，全力推动提升妇女权益和性别平权的政策，共同实践嘉义市成为世世代代好徛起、大大细细拢嘉义，全力共享世代宜居的幸福城市。Woman Power 武力加一，嘉义市妇女政策发表会是合在嘉义市政府八楼会议室内展开，由企户家有设计城市新活力计划会列的珍珍姐姐工作坊，带来相当精彩演出，为活动甲开始波，马登现出的创作拄着新冠肺炎疫情，嘉义市伫咧促进妇女权益和性别平等的脚步，永远是无停困。三地的国际妇女节要来到进行，嘉义市政府由市长吴敏辉亲自来发表的妇女政策，透过跨局处的合作，以五大面向将性别优先的意识将入到各行市政业务的推动当中。从这五力去发掘我们相关的妇女政策，然后从培力开始，然后看到现在开花结果，无论从各方各个面向里面，我们去推出我们重要的政策以外，能够从出生到老，让我们妇女在这里都得到最好的支持，然后彼此在互相照应鼓励之下，我们能够发展更大的力量。所以我想今天我们要强调武力也是有你，武力武力加一，武力再加一，我们加一会更好，也才能够达到真正的全民共享世代宜居的目标。那今天在妇女节的前夕，我们祝福所有妇女朋友们大家妇女节快乐，也谢谢您，您辛苦，你的努力愿意用心让整个城市变得更不一样。我们今天真的是充满了欢喜，又清楚知道未来的方向。当然我们也借着所有的平权当中大家携手合作，创造嘉义的好，嘉义的美好，小城市大创新，正是嘉义人的特质。根据统计，嘉义市111年一月份人口，男性有127,707人，女性是136,837人，女性人口占总人口数的51.73%，比男性更加多。嘉义市政府根据着嘉义市女性的生命历程，对查某囡仔、青少女、女性经济和就业，有新的妇女朋友，有囡仔的妇女朋友和一般的妇女，阁有中高龄妇女和不利处境的女性等等，生命历程各阶段和处境，结合着五大面向，串联无同的世代和年纪，阁有族群和性别需求，提供相应的支持和服务，让妇女会当展现自我，追求幸福人生。马来西亚的努力发挥社会的影响力。Women Power 武力加一。最新新闻，听听孙翁秀山讲一期彩虹报道。中正公园百科全书游戏场，首先进入游戏场，一定要先看看我们的告示牌哦。穿梭迷宫，小朋友在里面体验的时候，可以训练自己的空间感哦。地板游戏区，小朋友可以透过这个区域来体验不同的触觉，里面有很多很多不同的材质哦。转转乐，想要来点刺激感吗？可以跟朋友一起来转转乐，还有跷跷板一起体验这个设施哦。音乐演奏区，可以透过敲击、拍打，还有旋转，一起来聆听不同的音乐声哦。平衡挑战区，这个部分有平衡木，还有跳桩，小朋友可以在这里训练你自己的平衡感哦。爬爬方格区，想要知道自己移动有多灵敏吗？就来这边体验看看吧。花中彩绘区，这边有一整圈的黑板，可以让你尽情的画画哦。玩累了吗？我们还有安静小屋，可以让你在这里休息哟。我们的休憩区还有不同的光影变化哦。小朋友成长的过程中，十二感官的发展是非常重要的哦。透过公园里面这些设施，
可以训练小朋友的感觉处理，提升自己感觉统合的能力哦。中正公园百科全书游戏场，一起来体验吧。